22号傍晚，这惊天一炸，轰天巨响，害死4条人命，上百人受伤。屏东县消防局长许美雪首度公开到殡仪馆慰问，被家属当场修理。要求消防局改善救灾 SOP， 更气的还有这一个。我们涉水之后，他就爆了。炮轰许美雪乱说喷水害爆炸，当众洗脸。赖俊如母亲则是拉住许美雪的手，沉痛喊话：什么都不要讲了，我是需要问你的事情，是啊，那其实我才有价值，我现在心情没办法讲。同一时间，陈伯翰 DNA 比对完成。同样被骂到臭头的，还有民扬董事长召开记者会，宣布5亿元信托。但各界最关心的还是郭氧化物3000公斤，如同弹药库，囤积超标30倍，没有申报吗？他只强调有派主管协助救灾。他如果不是那么的一个尽责，他跑出来就出来的嘛，他为什么还要再进去？再去叫人。民扬董座坦诚走到堆放化学物质，工厂大火造成重大死伤，也炸出公安漏洞和消防局长半吊子的专业能力。记者张硕、王书宏屏东报道。